演出马上开始了，你让我们怎么办呀？爱、哎、找谁找谁去，就找个人说今天的演出取消了。哎哎，我找谁上去说呀、啊？说哭就能哭，也算是一己之。 北燃资本投资管理有限公司二零二二年度发布会正式开始。小小姐要起音乐了，那就让他们起。发布会无论如何不能中断，音乐直接配合多媒体做产品介绍。代言的事情，我在媒体问答环节再想办法去远。 记得秦院，今天的演。 可以啊，南宫潇潇。 秦小姐，你还留了这么厉害的一手 欢迎加入周氏集团大家庭，各位，清养系列全新代言人林依如小姐。这个女孩是谁？那个我不是林你,你。志飞。 所以你们的答复是，身体不适这个理由我无法接受。你们公司在艺人在登台前的最后一分钟离开了现场，这是极其不负责任、违背契约精神的行为。企业发布会不是儿戏，你们以为是过家家吗？想怎么做就怎么做。这件事情对斐然造成直接经济连带责任，会追究到底的。那个，我不是斐，是我 <吧 S>。 怎么称呼啊？啊，哦，石花花。石花花，有没有这个人？没有。那他的工作是哪来的？今天之前就从未见过这个人，是吗？好，我知道了。嗯、那个狗还挺可爱的。 武术哪学的？家传。为 <家传 S 1> 什么重人工作人员会你公司？找人。找到没有？还没。别人让你上台宣布取消演出，你为什么直接打了一套拳？我上去刚想讲话，音乐就响起来了，然后底下那么多人看着，你不表演点啥，怪不好意思的吧？谢谢。啊？不管你是出于什么原因站在舞台上，都让发布会取得了不错的反响。 总之，比取消演出好得多。嗯，可能后续需要你跟我们团队配合一下，看看怎么样能把你并非代言人这个事情说清楚，可以吗？嗯，这位南宫小小是我的合伙人，他会和你对接后面的事情。作为感谢，这次演出的报酬你也可以跟他谈一下。爷爷还在公司吗？我要跟他解释一下。老邹总在发布会结束之后就离开了。那你和这位石花花对接结束之后来找我吧。 哦，oh, 对了，他要找的人，你帮他找一下。你要找什么人？我找周鸿生。嗯，这个狗和你办公室那个是一对吧？本来就是爷爷买的，那里原来就是他的办公室。 哦，oh, 所以你们公司和我们施家拳一样，是一代一代传承下来的？不是的，不是吗？你你爷爷传给你爸爸，你爸爸再传给你。企业管理不是世袭制，有足够的能力才能成为掌舵人。那多少也是沾光的吧？哎，你看，就像我，我们村里小时候比我有力气的男生那么多，那都想学施家拳，师傅都不教，就因为我是施家的女娃，然后她作为我的舅公，就必须传给我。 你总不能说这世界上的人才那么多，哎，刚好你又是家里的继承人，然后你又是全世界最合适这个职位,职位。就因为我是继承人，所以我必须比所有人都……嗯，你生气了？我也没说什么呀。之前在公司你也是一副气呼呼的样子。 你这么一怒，是不是肝火过盛你是不是平常睡眠不太好？是不是经常口干？你大便干燥吗？志斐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小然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今天不用上课了吗？今天大学啊来了个客座教授，讲课超无聊的，我就翘掉了。你小子怎么说翘课就翘课啊？好了好了，小然知道我回来，想来看看我，放他一马。 这小姑娘是谁呀、啊？您应该就是周爷爷吧？周爷爷好，我叫施花花，是师傅让我来找您的。师傅，你师傅是谁呀、啊？我师傅叫施清泉，他说跟您是很要好的朋友。哦，对了，这里有一封信，是师傅让我带给您的。清泉兄。 他说他来自吉生县，我记得爷爷当年在那个地方生活过一段时间，所以就直接带他找您了。唉，一晃过去多少年了，清泉兄，身体可好啊？嗯，师傅的身体硬朗着呢。啊、哦，知非志然，这位小姑娘的师傅是我的大恩人，当年。 我年少轻狂，在山上攀岩，遇险，是清泉兄将生死置之度外，徒手爬上威严，将我背下。再后来，我每年都去县城里看他，可他嫌我带的东西太多，说自己只是尽了绵薄之力。再后来，我去看他的时候，已经是人去楼空。 再也找不到踪迹了，没能报答好我的恩人，也是我一生当中一件憾事。师傅年轻的时候是在县城里，可是后来又搬回到了村子里。他说隐于山林更对他的胃口。清泉兄在信里跟我说，他最放心不下的就是你这个侄孙女，让我能帮上就多帮一些。 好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的干女儿。啊？使、啊、不得。啊、不行吗？爷，爷，您您您看看这小姑娘，跟我们差不多大吧？您这一下子让她比我和我哥都长了一倍，我们难道要叫她姑姑吗？再说，我们愿意，人家还不一定愿意呢。那也得把花花安顿好再说。花花。 我先在市中心，给你买一套房子。哦，不对，你喜欢安静的环境，满山别墅，你看行不行啊？爷爷，你这是吓到他了。对，清泉兄，也嫌我做事太主观，才不愿意理我。花花，你说，你自己想要些什么？ 我想找份工作，就最普通的那种。师傅常常跟我说“大隐隐于市”，我从小生活在山林间，可是城市里的生活就又是另外一回事了。我现在有住的房子，是村里的长辈在城市里不用的房子。我就想这么一点点、一点点，慢慢的去适应城市里的生活，然后再用自己的一双手闯出一片天。好，好啊。 什么情况？什么人需要周总和肖小姐一起带来的？嗯，先好好对待吧，这关系户。从今天开始，这里就是你的工位了。好的，那我需要做些什么呢？嗯，你刚刚来上班，先跟着我们打打下手就好了。现在已经快下班了，具体的我明天再跟你说吧。好，还有什么问题吗？嗯，你工作证在哪里领？ 明天什么？了，师傅您放心吧，花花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。早上好，早上好，只待春雷第一声，自然自得。我来。哎。 啊？来呀、啊？张总，咋？进，是你啊？有什么事吗？ 周总，实习生都应该做些什么呀？昨天子辉他们没跟你交代清楚吗？说是说了，他们就是说让我帮忙打打下手什么的，可是今天完全没有事情让我做。你刚来公司，大家还不清楚你会什么，先适应着吧。所以不是没有事情做，而是大家觉得我帮不上忙吗？ 才第一天很正常，你明天可以主动一些，看看谁需要你的帮助。主动一些，我明白了。周总，方便把你的手伸出来一下吗？ 你就是看着我，你干什么？嘘！花花，大家都下班了，你怎么还在这儿？周总不是还在这里吗？他不一样，他经常自己加班。他说晚上比较安静，有助于他提升工作效率。有时候到半夜，有时候到天亮吧。 我也经常加班，但我总是熬不过他。怎么了？没事。明天见，周总。 谢谢花花、哎，没事。花花、哦、好厉害呀、啊！心雨姐，落枕了吗？有点儿，我来帮你。啊，啊放松啊。哦、啊啊啊啊，怎么样？哎，好多了，谢谢花花。没事，有事再叫我啊。啊，子乐姐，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？啊，是花花呀。 没什么，你忙你的。哎，我现在没什么要忙的，有什么事儿尽管吩咐就行、嗯。那你把这件西装拿去干洗吧。好嘞，放心吧。你好，周总的西装。好的。洗一套西装要一百六十块，这这也太贵了吧？知道要这个价格吗？怎么可能？啊，吓死我！ 周总的西装都是高定，价格至少要翻一倍。啊！哎，等等，我我先不洗了，谢谢谢。嗯，肥皂五块，搓一把十块，够我洗好几件呢。哎呀，我也真是太聪明。 赵总，您先坐，周总一会儿就来，我先去给你拿杯水。花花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倒水是吧？我去就行。赵总应该已经到了，这次的谈判不能出半点差错，不然我们三个月的努力都会功亏一篑差。差错都是未准备充分的人的借口罢了。我们的计划书无限可及，我们的我们的计划书呢？ 谁动了我的桌面？子辉呢？赵总。嗯，好，谢谢。周总找你，找我？呃，欢欢，你先在这里招待一下赵总，我马上就回来。嗯。赵总，您喝水。哦。 赵总，您现在体态有些奇怪啊。哦。